这跟鸭血本身都差不多，我觉得有种那种13香小龙虾那种感觉。这还有点毛血旺的意思，但太香了。这两天我吃跟蒜最搭的就是这个粉汤羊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孙佳。今天要去吃这个东西，我约了我闺蜜3次，被我闺蜜3次婉拒，而且她从来没有吃过这个东西。真的有这么可怕吗？让她闻风丧胆，替她去尝一尝到底怎么样吧。坐这个蹦蹦去那个南门那儿那个惠记粉汤羊血，2块钱。你打个的，你不得9块钱。走吧走吧。到了啊！这个粉汤羊血还有优质和普通的。真的姐姐，这边没姐啊？啥意思？来这家店不一样吗？跟隔壁那个不是一家吗？一家。那我要一个粉汤羊血优质的吧。几个饼？一个饼。那香菜葱的要。然后我要一个冰峰23。老板在这门口拔蒜呢。你好，这个馍是掰着吃还是泡着吃？这是拿着吃的，这个饼没有了。谢谢。看着闻着都不错，不知道我闺蜜为啥不吃。挺好吃的呀，这个就是那种麻辣、鲜香、碱味儿比较重的那种，吃不出什么羊血的奇奇怪怪的味道。它是切的特别细，跟面条一样，吃起来特别顺滑，花椒和里面。吃这个一定要喝冰峰，一甜一咸搭配才好吃。这跟鸭血本身都差不多，我觉得。里面香料味也挺浓的，有种那种13香小龙虾那种感觉，还带微麻。这加在一起才2香，过2天拖着我闺蜜来，给她来2碗。来个蒜吧，我把这个找到这个真地了。上次你们跟我说2头1级，记不住了。粉汤羊血配这蒜实在太香了。这两天我吃跟蒜最搭的就是这个粉汤羊血，找到真地了。这个碗里面要是能加上点什么羊杂，我的天！这还有点毛血旺的意思。啊，吃饱了。